那就是说这个石塑一开始你刚刚做这个打群架啦，就找伙伴，我也觉得这是台湾现在很需要的东西。可是我有一个担忧，就是说当你也提到，就是很多集团就越做越大了，石塑有一天也随着这个越来越大，那这样子你跟供应商或者其他的这个刚刚讲小老板的这个权力就越来越不平衡了。那他们如何在这种不平衡的状况下，他们还是愿意相信你，而不会说你已经做这么大了，我已经无力跟你抗争了，我只好听你的。你怎样平衡让他们这个权力的关系，而且让他们持续的愿意信任你，跟你一起打群架？我非常好，我还是回到一个概念。今天我一直觉得，就是说在过去的一个企业经营者，因为技术，因为资本的投入，所以他可以领先。所以来讲，电子科技就在过去创造一个历史。但是说你一定要去思考，所有的事情是你一个人包山包海包到底。如果你今天把这个最基本的观念，如果你一个企业再大，但是你还是需要很重要的策略伙伴，在那一块扮演他的角色。哪些是你的策略伙伴他行的部分，他最强的部分，哪些是他比较弱的部分，你只能把怎么样把弱的部分把它强化，把强的东西让它发挥，强的东西让它发挥，加上你弱的帮它强化的时候，它所产出的贡献就是你最大的贡献，最大的收获。那相对的话，如果你把它干掉了，我常常跟同事在讲说，你今天来讲的话，让这些有技术的小老板做你的伙计，你给他高薪，他穿西装都很难过。但是来讲，你要给他一个生产线，给他就是在讲说，他做多少东西，他清清楚楚算得出来，他哪些是他的贡献，归属于他的东西给他，清清楚、透明。那这个机制来讲的话，就很清楚，就他行的东西，他来就知道截长补短。那如果截长补短的，有没有哪一个比较笨的人，就是说我重掉干掉重来，不会，那叫独大的霸主，不会。今天来讲，现在和未来来讲，大家都在谈利他，利他不是说狭隘的利他啊，我就给你就好了，不是，怎么样就截长补短，利用怎么样在这个平台上面，大家来讲的话，怎么样搭配起来，让这平台继续做大。在让这些平台继续做大的时候来讲，相对我们很多都是透明的。所谓透明的意思就是说，他能做的东西，他应该赚到钱，让他赚；他不能做的东西，我们来做，因为我们来做的话，相对的话整体效益会比较好。那另外来讲的话，我们可以继续再拉拔他，继续往前成长。那还有一个规模经济的问题，就是说，如果我们现在要准备一个建设一个大园区，我们在新屋买了一块地，17000平土地。我们现在在转换，那转换以后的话，大家想想看，台湾最头痛的问题就是所有的工业土地都很难买，而且很贵。但是如果我们只有一个大园区，把这些供应商拉进来的时候，他自己需不需要去找银行去贷款？他不需要，他只要在厂这个园区里面，银行就知道这是石塑的团队，园区里面的团队，相对的话他credit就有了。他买材料他是个单独去谈，不需要，我们都把他谈好了。这就是个规模经济的问题，那这也是我在讲截长补短的一个概念。所以我一直在讲的话，就是说真正的一个领导，真正一个这个领头羊的，你要帮人家解决人家不能解决的问题，但是相对你要结合人家他的强项，把它结合起来。当有这样的一个结合的时候，有更多人因为口碑效应会相信我们。传产业不是靠嘴巴讲，我今天跟你讲，你今天就跟我做，不会，他会看你过去的 tracking record， 然后他的同行是不是得到是好处。如果他同行得到好处，过去我们就来了，一路走来就是诚信，所以大家会受到影响，会受到感召，会进来。那我们是在提早布局。那因为我们想做的事情不是赚一点点钱，我们要到国际带领大家到国际去赚更大的钱，更多的钱。其实刚刚当然虽然没有提到，可是让我联想到的是像仆人式的领导这样子的一个概念，就是我创造这样的平台，我是来帮助他成长的，不是说他来帮我赚钱，我要帮助他成长。而且在这个过程里面，你会一直去思考他的痛点是什么，我要帮他解决这个痛点。所以你想要建构一套机制让大家一起往前走，是感受得到这个自己都在进步在成长，而不是只有你在成长。台湾的传产业
都是默默的耕耘者，务实默默的耕耘者，但是他每个身上都有一些非常非常难得的技术，我们能不能帮助他们整合起来？整合起来对我实说来讲也是更好，对互利共生，对互利共生，这就是我一直在谈到实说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我们的主张，我们的目的的存在的一个，我们能不能为全球核心的客户提供一个具有专业具有一站式价值装服务，那相对的这服务的内容来讲的话，我们需要涵盖更多更多的资源，相对的我们能不能结合这个中小企业能建设一个平台，建立一个共生共荣共享，如果有共生共荣共享，是不是更多人帮助我们，相对我们对内部人才来讲很重要，如果今天我们人才在这边他有一个发展的空间，他不要从零开始创业，那如果他在这边来讲说有一个时机的时候，会造成口碑效应，会更多人会更多人才会靠着我们，我们今天来讲的话不是说告诉我多行，我们怎么帮助更多人成功，这些人就会变成我们的缩帖，口碑效应会更多人靠近我们，一个企业如果有更多人才更多资源靠近我们的时候，这个企业会不会继续在成长，这一层面很重要一点，就是我们在谈过去来讲有限的战争就是比得你死我活，但是无限的战争就看大家续航力谁强，谁多，这是无限游戏，那我再跟大家讲一个用一个概念来讲，如果我们的竞争者是那么大一块，他的供应商是那么小一点点，围在旁边，实说不一样呀，实说就这么小小一点点，刚开始的时候，但是我们的所有供应商就在我们周遭圈在一起，我们会持续在长大，我们持续在长大，持续在长大，我们的竞争者来讲，传统的思维就是我要独大，每一个供应商有什么资源，我想办法用尽，至于他是你死我活，这是宁刀逮鸡，但实说来讲。是因为我们自己就不足，所以我们珍惜怎么样截长补短一起做大，这是很重要完全不同的概念，所以我相信实说现在未来来讲会持续做大，这是整个结构性的不停，这也是我个人来讲的话，因为我就是不是很强，就想办法让每一个供应商都跟着你一起成长，对对对，他们也觉得他们在状态，所以我最后 有一句话来讲，我即使是一个平凡人，但是我有一个强烈的企图心，怎么样透结合这些不结合平凡人，打造一个不平凡的团队，这是我强烈的欲望。